想走出你控制的领域，去走进你安排的战局。有个灵魂飞越了千山万水，通过重重阻隔，终于找到了能与他合体，帮他重现人世的另一半。他们一起在某个地方生存了下来，彼此誓约不离不弃，相守一辈子。但是人间有太多的考验和试炼，他们抵挡不了爱情之神的作弄，最后还是放开彼此的手。但是越真心伤得越深，越多的誓言，越多怨恨，终于他们变成了仇人。直到双双逝去，他们都怨恨着彼此。经过了100年，有天，有个孤独的男子带着他的龙腾剑，给自己许下了伟大的愿望。他想占领东方美地，成为东方霸主。从许愿的那天开始，他不停地在江湖中寻找敌手，打遍大江南北，终于成了武功最高强的男子。他满脸自信，一身金缕龙装，准备前往东方美地占领城池。自信满满的他，心里已经准备好要做君王。大敌当前，男子的军队气势如虹，尤其他手中的龙腾剑杀气腾腾，胜券在握。就在与敌军交手之时，龙腾剑砍落对方的面具，瞬间一脸白皙透亮的皮肤呈现他眼前，眉如弯月，眼如钩，鲜红樱桃小口令人垂涎欲滴。此时他被眼前这盛世美颜俘虏了。男子的手抓着敌方将军的腰，敌方将军是个女的。你赢了。不，男子欲语还休。你，女子娇而不弱，霸而不纵。男子将手中的龙腾剑交给了女子后说：你赢了。女子不解，却也取过龙腾剑置于腰间。她坐上男子的骏马。我现在是你的人质。男子抱紧她说：不，从此以后你是我的妻子。于是1000年前最后成为仇人的2个灵魂又紧密地在一起了。想走出于是1000年前最后成为仇人的2个灵魂又紧密地在一起了。没有后路可以退，想逃离你布下的陷阱，却陷入了另一个困境。我没有确定输赢的勇气，也没有逃脱的心，我像是一颗棋，进退任由你决定，而不是你眼中唯一降临，却是过气有的小兵。安娜令迷雾森林童话故事2个灵魂，作者芬兰